挤的公车上，很多人习惯把包包随手往地上摆。医师指出，无论公车、捷运、火车或是广场、厕所，最脏的就是地板。因为人在咳嗽或是打喷嚏时，自然的动作会往前、向下，飞沫病毒必定溅满地板。东西接触到地板，那你这个东西又是你可能之后会去摸的东西，那其实你手上可能就会有病菌感染啊。防疫期间，大众交通工具不定期消毒，但是地板的面积大，不可能持续大规模清洁。座椅下、脚边越低的地方越脏，因此包包最好背着或是放在腿上。如果嫌重，随身准备一个简易挂钩，运用地形地物，走到哪挂到哪是个选项。但如果没有挂钩，包包不离身是大原则。防疫期间外出回家，勤洗手是王道。记者温玉平、祝家松台北报道。